产业园区开发案就在军事重地清泉岗基地航道下，军方从没收到申请，案子竟连闯3关环评。手上所掌握的资料，都是以台中国际机场园区规划案为由来做审查。问死一次是不是？好。三立新闻独家取得国防部跟台中市府11次来回公文，市府一股脑丢出4761笔土地查询，1月15号发函台中国际机场园区规划案，其中根本没包括严清标小儿子严家怡打算插旗的清泉岗产业园区。台中国际机场园区规划位在清泉岗基地西侧，严家想开发的清泉岗产业园区则在飞行航道下，没问过军方，却火速闯3关环评。严家现在有候选人啊，到时候他们进入国防委员会，到时候就施压。我们环评都过了，你们要给我们过啊。我们就是害怕这样嘛。陈嘉华抨击发函和审查顺序错误，邀卢市府官员列席，却只得到环保局书面回应。只有禁建区或是申请案件有疑虑，不知道是否会影响军事设施，才需要会勘同意。但产业园区难道对国安和飞航毫无影响吗？台中市环保局有什么能力来审查这个是否影响军事设施的功能？你市府到底是市民的市府，还是你严家的市府？台中市府发函空军询问4000笔土地，但对境内重要的产业园区开发案撇得一干二净。这你不用问我，因为那个是民间他们申请的程序。民间没送件，市府不闻问，清泉岗产业园区照样闯关，到底谁在开绿灯？三立新闻黄大峰、魏文轩台报道。